弟兄姐妹，大家好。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怎么通过写健康日记，把经验变成财富，从经验中学习。呃，通常是对付常见的生活中的常见的小毛小病，还有自己的健康的恢复。我们平时基本上不看医生，一方面呢不相信医生，不是说没有好医生，好医生还是有的，就是很难找到好医生。一般医生也不懂营养学，所以说我觉得不依靠医生，自己要多学习，这个的话才能够让全家健康。很少看病，除非手指头割破了，或者说有什么急性的、非常急性突发的问题，我们才会去看。但是基本上我除了我老公手指头割破了会去看，我这么多年来都没有看过病，没有去看过病，什么问题自己解决。所以说想要跟大家分享，就是我的孩子会去看医生，就是说现在孩子基本上也不去看了，因为不生病了啊。就是之前的话，特别是刚出生的时候，因为不懂嘛，不知道怎么照顾他，然后一出问题就去看病，然后一看病就是抗生素，抗生素会破坏他的益生菌，就是他肚子里的益生菌，导致他的免疫力下降，然后更多生病。所以我就想要避免这个老是抗生素啊，我就自己学着照顾他。每一次生病都是你呃学习的机会啊，每一次危机都是转机，都是一个机会。所以说，像我昨天拉肚子，前天拉肚子，昨天拉肚子，我觉得这么好的机会赶快试一下。我特别喜欢做实验，这么好的机会赶快试一下什么食材有管用啊。然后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正好碰上拉肚子，因为我已经好几年了，基本上很久，大概1年多都没有拉肚子了，就是很久很久没有拉肚子。这次拉肚子可能是食物中毒，就说这个很久没有拉肚子了，但是我因为已经习惯了家里备常备药，然后习惯了一些方子，所以碰到便秘啊、拉肚子的情况就很快就能够解决。我记得我年轻的时候什么都不懂，我在深圳打工的时候什么都不懂，乱吃东西。然后我跟我爸爸住在一起的时候，很少用植物油啊，也很少吃那各种糖啊，然后面条啊，很少吃这些。基本上不看医生啊，就除了有点咳嗽，基本上鼻窦炎也恢复了，基本上没有什么病。我爸爸都是自己帮我整好，因为他当过兽医，他有一个药箱，他说常备药都有，所以有些东西我也是跟他学的，比如说这个活炭啊，就是你拉肚子的时候，你会有很多气体、很多水嘛，然后他就给我吃活炭，给我吃黄连素，每次都好，每次都管用，所以我对活炭的印象非常深。活炭就是英文叫 activated charcoal，就是一种炭啊，就是做的片，就是黑色的啊，所以我印象特别深，因为是黑色的嘛，它能够就是吸附那些个毒素，然后吸附你多余的水分，所以拉肚子吃活炭、吃黄连素，基本上都是没问题的。我还记得有个在深圳的时候，我试过一个正气丸吧，好像是这个日本产的一个中成药，那个也很管用啊，那个也很管用。什么名字我忘了，因为我很久没吃了。现在我就用的 Berberine，Berberine 里面有黄连素嘛。一会儿我把链接放到我视频下面。就是你家里要有常备药，你要知道怎么去治疗你的常见的问题，比如说便秘啊、腹泻啊，还有感冒啊、咳嗽啊这些，你要知道怎么去治啊。不要依赖医生，因为你要去看医生的话，他一定会给你开西药、消炎药、抗生素啊，这些西药对你的身体没有好处，特别是抗生素，抗生素会杀害你肠道里面的益生菌，益生菌减少了以后，你的肠道的防护能力就下降了，消化吸收能力、防护能力下降了，你就会更容易生病，更容易有炎症各种问题。所以说，好不容易培养出来的好细菌，抗生素一来，哇，全部把你的好细菌杀光了，然后你就更容易得感冒，更容易腹泻，更容易有这些问题，你知道吗？所以你一定要保护好你的制胜所，你的肠道是制胜所，你一定要保护你的制胜所，保护你的肠道不被破坏，你保护你的制胜所，你的制胜所就会保护你。所以肠道是最关键的防线。
我呢，我是因为有湿疹的问题，所以说我就身体不能太热，因为肠道你是要热的，要温热的，才能够把它保护起来啊。但是又不能太热，因为生命它就是个平衡，一热过头了，我的皮肤就会不舒服。所以我经常会降温啊，就是经常会去调节，因为我知道食物的寒凉嘛，寒凉温热我都了解一个食物的属性，所以我经常要降温，因为我的身体不能太热，一热我就皮肤不舒服。所以我就会去那个用一些冷的凉的食材降温，有时候降过头了，降过头了我就会感冒或者是腹泻。所以我现在还在学习找到一个完美的平衡，就是不那么容易降温降过头，也不容易让身体太热啊。但是在这个过程中呢，偶尔发生一些这个感冒腹泻，你正好趁此机会可以学习怎么去治疗，怎么去平衡。所以我最喜欢的方式呢是食材，就是说药食同源。我最喜欢食疗，我觉得食疗最安全啊。是药三分毒，所以我觉得药食同源的东西最好，所以我喜欢食疗。然后我今天跟大家说的就是说，你怎样通过平时的这个健康日记啊，我什么都写日记，什么东西你要有提高，你就要写日记，无论是属灵上面的东西，还是这个健康方面的，你想要提高，你就写日记。你可以专门写一个，如果你肠胃不好，你可以专门写一个肠胃康复日记啊，专门写肠胃的，就是你观察自己，观察自己饮用某种食物以后的反应。如果你养成这个写日记的习惯，你每次只要写几句话，不需要写很长时间，不会花很多的精力啊。养成这个习惯以后，会在方方面面的生活上改变你的生活质量。就是非常简单的写下来，今天吃了什么，有什么感觉啊？非常简单的。然后呢，你不用写很多日记，就从一个开始。等你有了尝到甜头了，收获了果实了，你觉得对你很有帮助，你自然而然的会去写其他方面的日记。就是一开始不要搞太复杂，就写一个就可以。比如说你的肠道不好，肠胃不好，你就写肠胃的日记。如果你是皮肤敏感的，你就写食物过敏日记啊。如果你是抑郁症的，你就写抑郁症康复日记。就是你首先你要开始，不一定要每天写，但最好就是每天写几句啊，每天写几句。还有呢，就是你要查资料，怎么查？我是告诉你，我们家我跟我丈夫是怎么样，什么事情自己解决，是怎么样？因为以前我们是去看医生没用啊，不但没用，还会病情加重，所以后来就很少去看，因为他们的任务主要是给你开药啊，所以这个吃到了药物的苦头以后，就不想再随便找医生了啊，除非是急症，急症你不得已必须看医生，对不对？小孩发烧如果超过3、4天。有一次我发烧，我都看了那个 YouTube 视频，我都不急了啊，知道怎么调整，也就没有去看了，然后它就恢复了。现在我在查怎么样预防它的耳部感染、喉咙感染，如果有感染，应该怎么样用天然的方法去调理啊？现在已经没有了，因为我预防的很好啊，我待会儿再跟大家分享怎么预防。就是说我正好借此机会，我好不容易一年了都没有拉肚子，也可能都不止一年了，很久很久。除非你故意去排毒，你会故意去拉肚子，对不对？平时都没有拉肚子，难得拉一次肚子，就赶快学习一下。所以我就跟大家分享我是怎么通过这个写日记啊，写日记来找到这个方法啊。比如说这个我孩子，我用这个方法治好了我孩子顽固的咳嗽，因为我不是有咳嗽的问题嘛。然后我孩子感冒也会咳嗽的很厉害，然后怎么也好不了。然后我就是用这个方法，圣经上说寻找的就寻见，叩门的就开门，对不对？你怎么寻找呢？你就努力的去找啊。所以说你不要灰心丧气，不要埋怨，有什么事不要埋怨，你要采取行动，然后祷告求神开你的眼啊。我呢给孩子吃药，西药、中药，亚马逊上的成品中成药，不叫中成药，就是全天然的那种咳嗽药，还有西药的咳嗽药。我老公去那个医院里，他说我想谋杀孩子，他说他把孩子拉到医生那里，然后给开了100块钱的那个
止咳药啊，然后回来给他吃，越吃越厉害啊。然后我就把它调理好了，用食疗。我当时就一开始我急了啊，后来我就不急，我说我就相信能好啊，然后我就上那个 YouTube、Google 去找方法，然后求神引导我，求神引导我，我就找到方法了。然后我就发现这个方法很管用啊，然后我就记下来。你看我食材哈，这个就是食疗方嘛，食材的性味，你看我做了个表格，在 Google 里面做的表格，Google Sheet 啊，你没有做过你就开始做着你就会做了啊。等一下我分享一下屏幕，不好意思，分享一下屏幕啊，你看啊，等一下，不好意思。你看，这是我上次帮他调理咳嗽以后，他已经完全不咳了，完全不咳以后就马上预防，马上预防以后就可以预防他再次感冒。我是用这个蜂胶喷雾，小孩子的蜂胶喷雾给他预防，还有平时早上会给他在他的羊奶里面加一点生姜，或者在橙汁里面加一点生姜，这样的话他的身体就热起来了啊，他就不怕凉啊。所以说这个这是我记下来上次，他咳嗽非常顽固啊，吃什么药都不管用，我就相信食疗啊，做药膳，我最喜欢就是做药膳啊，然后我就用桂花给他做桂花糕，给他做那个山药紫薯桂花糕啊，比如说拿这个。还有这个桂花高粱奶油煎饼，反正我就把桂花放在各个东西里面，因为桂花它是止咳的啊，它是止咳的，润肺啊，止咳，而且它是温性的。我小孩他是寒性的咳嗽，他是风寒感冒导致的咳嗽，风热感冒的咳嗽非常好治，只要吃罗汉果，用罗汉果泡茶或者川贝止咳糖浆都是管用。但是风寒咳嗽比较难治，因为你又要化痰，又要驱寒。然后我就给他做这个核桃，琥珀核桃啊，琥珀核桃也是很管用。琥珀核桃啊，这个不是这个，不是这个琥珀核桃，你可以上网查，我就是要半个小时才做好的。但是呢，因为他过敏体质，我不能给他吃太多琥珀核桃。还有这个小核桃，小核桃比较贵啊。然后就是雪梨炖花椒啊，我是给他用的雪梨炖花椒，他很喜欢吃啊。因为是寒性的咳嗽，如果是热性的咳嗽，可以雪梨炖川贝或者冰糖雪梨。我是给他雪梨炖花椒，嗯，山药是润肺，白色的东西都是润肺的。你看，我就给他做了这个笔记啊，然后你都不用动脑子了，下次要是碰到这个问题，你就把这个笔记打开，你就可以知道做什么药膳给他吃，对不对？啊，上次是做什么的？做好吃好的，这次就给他吃什么，对不对？然后呢，化痰以后呢，他如果还有一些寒性的咳嗽，就给他吃一些核桃或者桂花糕，给他吃一些温热的东西，不要给他吃凉的东西，然后他就好了。现在彻底好了啊。然后早上给他喷这个小孩子的蜂胶的喷雾，我可以把这个链接放在我的视频下面。这个视频主要是跟大家讲我是怎么通过写日记来找他各种药膳的方法。我就相信药膳，因为吃药是药三分毒，而且药材里面有很多猫腻，你知道吗？因为讲到利润嘛，药是个利润嘛，就是有利润的东西，所以跟钱有关的人都喜欢在里面做手脚。药材有很多假的，有很多农药啊，很多这样那样的问题。食材当然也会有问题，但是相对安全一些，相对安全一些啊。然后呢？
比如说我平时我的皮肤调理呢，我就是写这个食物过敏日记，写这个食物过敏日记，我写的比较多，你不用写像我这样写很多，我觉得很有帮助。为什么要写这个日记呢？因为别人说好的东西不一定适合你，现在不适合你的，不等于将来不适合你；过去不适合你的，不等于现在不适合你。你写日记，你可以知道你现阶段最适合你的是什么啊。所以我特别喜欢写这个。然后呢，我还有一个这个日记，就是平时的一些，你看我下面有不同的表格，你看没有？感冒咳嗽是一个表格，然后呢，各种食材的性味、功效我都会记下来啊。你不用写的像我那么复杂，你可以写的简单一些啊。腹泻是我最近写的，你看这是我昨天查到的资料，但是我觉得这个是不可靠，因为因为不是一定要经过实践才知道这个东西可不可靠。因为我在那个网上查了哈，我不是腹泻吗？我不知道什么原因，因为腹泻的原因有很多种，腹泻的原因有很多种啊。我当时我查不出来到底是什么原因啊。昨天我证实99%是我订的那个芋头可能是有打药，因为那个芋头啊吃起来没有芋头的香味，然后它是南美进口的，你要长途运输要保证你的新鲜，可能他们打了药，所以导致那个芋头没有芋头的新鲜味道啊。然后那个芋头放进我的高粱米里面煮一下，那个高粱米就有股馊味儿，整个一锅都有馊味儿。我就而且2次吃芋头，2次都拉肚子，所以那个芋头可能是导致我食物中毒的。但是我不会否定所有的芋头，因为我觉得可能是那个品种不对。所以从 We 上买的东西，因为我现在发现网上有一个 We 这个 We 就是中国人超市的东西，他们也可以送上门啊。你看这个 We 啊，我下载了一个 app，就说你可以在网上订中国超市的东西。但是呢，我发现它那个小芋头啊，芋头不是有很多种吗？它那个蔬菜不新鲜啊，我不喜欢。我喜欢它的冷冻食品。但是我在 We 上面买的这种小芋头啊，我就觉得味道不好，不像芋头啊。大芋头还行吧。然后这次而且他买的蔬菜经常不新鲜，他那个冷冻的还可以，买的蔬菜萝卜偶尔不新鲜，大多数的萝卜还行，就是萝卜本身保鲜能力还行嘛。所以我就在他那个网上买的这个 taro 就不对，所以我就感觉食物中毒就是腹泻的很厉害，而且 taro 本身有通便的作用，就是如果你腹泻的时候吃，可能你会更腹泻，就它有通便的作用。但是我觉得可能跟这个芋头有关。然后腹泻的时候呢，应该吃什么？应该吃山药啊，不是芋头了，芋头是禁忌来的，禁忌我都变成红色了，我就写成红色了。你看，我会把这个食材放上去，因为我最近才开始写的，因为我很少拉肚子，我很少拉肚子，所以我不会写这方面的东西。但是我觉得难得一次拉肚子，赶快做个日记，赶快学习一下。难得一次拉肚子，赶快学习一下。我丈夫对我说，他们牙买加的习惯就是，如果你拉肚子要吃薄荷，然后我就说你胡说啊，你吃薄荷会更严重。然后后来我发现拉肚子有不同的情况，有的是肠道感染啊，有的是食物中毒，有的是身体太凉了，所以并不是所有的情况，拉肚子的治疗方法都是一样的。像咳嗽，它有热咳嗽，有冷咳嗽，寒咳嗽，就是不同的咳嗽你治疗的方法不一样。不同的拉肚子治疗方法也不一样，所以他说的那种薄荷治疗拉肚子他可能说的是肠道感染，因为我知道肠道感染的情况下，如果你吃生姜的话，你可能会死掉，就说它会让它的感染迅速扩张，而且你肠道是支撑所，如果是你的肠道被迅速破坏了，可能人就会死掉。所以说他说的那个是有道理，只不过不是针对所有的腹泻。如果他的腹泻是就是说风寒感冒有关系的，或者是跟寒症有关系的，如果他这个情况下吃薄荷是会加重的啊。但如果他是感染的情况下，我不知道，反正我是不会吃薄荷。
所以说我昨天呢，我昨天感冒，腹泻嘛，腹泻到什么地步呢？腹泻到就说拉到没有力气，全身都没有力气，四肢酸痛啊，四肢非常酸痛，喉咙开始痛，我就觉得这是感冒前兆。我只要开始感冒前兆，我就会吃蜂胶，就是喷嘴里头喷几剂蜂胶啊，就是我只要有感冒的前兆，我马上就会喷蜂胶啊，喷蜂胶很管用啊。但是你感冒已经感冒了，你再喷就没有那么用了。就是你还没有感冒之前，你就有症状了，比如说四肢酸痛，喉咙开始有点疼，喉咙开始有点不舒服，你就开始喷蜂胶啊，喷蜂胶，然后早上起来喝姜茶，喝姜粉，吃姜粉，用姜粉冲这个姜茶。我们家姜粉是常备的啊，就是说一整包有机的姜粉是常备的。因为你不一定能买到新鲜的生姜，你家里也不一定有没有过期的新鲜的生姜，但是生姜是总是要做菜，或者是早上要冲茶，或者是反正很多地方都要用嘛，所以我一般都是家里会备一包有机的生姜粉，所以我就会用那个姜粉冲茶。然后呢，昨天我试了一下，早上喝奶的确是没有好处啊，就说你拉肚子的时候喝牛奶的确是没有好处，但是呢，酸奶是不一样的。所以呢，我昨天做了一下调查，因为我拉到没力气，就是我每天早上要做操嘛，我昨天拉到没力气，就一点力气做操的力气都没有，没有办法做操，因为我全身都是很酸痛，一点力气都没有，就是想躺着，就是整个人就瘫了啊，就拉肚子拉到整个人都瘫了。然后我就上网查，我说腹泻不应该吃什么，应该吃什么。然后上面就说你要吃淀粉类的，你要吃这个米粥啊，吃这些东西，土豆、米粥啊，这些都是我的禁忌，因为我呢很少吃淀粉类的。但是我想试一下啊，我想试一下，然后我就用高粱粥煮那个山药啊，山药是止泻的，所以我吃用高粱煮山药的确是很有用的，就吃了以后感觉没有什么不舒服，感觉元气稍微恢复一点啊，但是恢复的不是很好，就是还是欠，就是还是全身疼的，对不对？但是我第一时间还是吃了我的常备药，就是黄连素或者 berberine。berberine，哎呀，berberine 的中文叫什么呢？就是 berberine 是，我看看 berberine 的中文是什么？就我每次拉肚子都会吃这些东西，berberine，berberine，OK，哎呀，他没有写出来，黄连素啊，哎，就是黄连素的这个英文吧。反正我就是吃 Burberry，每次我都会吃 Burberry。你要是在美国或者在欧洲，你要买那个黄连素，你就找 Burberry 就行了，就上亚马逊找 Burberry 啊，Berberne。我是在亚马逊上买的 Burberry 啊。我每次拉肚子都会吃这个 Burberry，不管你是什么拉肚子都可以吃这个，就是你是感染也好，因为它是良性的，但是它不会让你腹泻更厉害，它是很奇怪的。它就是我是吃的哪个呢？我是吃的。哎呀，我都啊，其实哪个都管用啦，反正我待会儿再把我吃的那个链接放在我视频下面吧。然后每次吃这个，然后还有吃一个什么呢？叫 Activated Charcoal，我从小就吃这个特管用的啊，就是活碳啊。我吃的就是这个，哎呀，我待会儿把链接，哎，我吃的这个啊，活碳，就是你没事儿吃这个也能够排毒的啊。它是椰子壳做的啊，你没事儿吃也能排毒啊，可以减低你的这个胃肠的气体啊，就是气体。然后你要拉肚子吃这个呢，它迅速能够吸掉那些个毒素，然后那些多余的水分，你很快就止住拉肚子啊，这个是很管用的啊，berberine 和 activated charcoal 这两样吃了以后呢，的确有好转。然后我昨天上网查了一下该吃什么，但是我不能，它上面写的都是淀粉类的，就是如果你拉肚子，你就不能吃肉。他们就是网上说的，就是你不能吃肉，你不能吃蛋，你不能吃高脂肪和高糖的东西，你要吃清淡的米粥、菜这样的。
这是有一定道理的。如果你呢，你平时吃一点米什么的，你可以试一下。米呢，白米呢比糙米好，糙米很毒啊，糙米里面有大量的 lectin。然后呢，白米比糙米好，白米比小麦好，小麦里面有大量的 lectin，还有麦麸，这对肠道都不好。特别是现代的种植的小麦，跟以前古代的圣经里面的小麦已经是完全不一个概念了，不是一样的东西了啊。所以白米比糙米好，白米比小麦好啊。如果你没有米饭，感觉活不下去，你就吃白米，白米比糙米好，白米比小麦好啊。小米那个白米粥可以煮了吃啊。我呢，我平时白米也不吃，我就是吃小米和那个高粱。所以我就小米不能吃，因为我觉得拉肚子，我全身无力，身上很冷嘛，我就不能再吃小米，因为小米很冷。所以呢，我试了一下高粱以后呢，我就觉得效果不是很理想，就还行吧，还行。就加了山药，山药我觉得不错，山药可以把它蒸熟了以后捣碎，然后用鸡蛋拌在鸡蛋里面，再加点葱，加点调味料，做成鸡蛋饼啊。然后我看了一下网上说，你不能吃肉，不能吃蛋，不能吃高脂肪、高糖啊。他们这么说的，我觉得他们这么说不一定都对。我觉得我要亲身试验过，我才知道你说的是不是适合我啊。我一定要亲身试验，我不会偏听偏信啊。他就说为什么你不能吃蛋和肉呢？因为不好消化。我觉得蛋是不是不好消化？那要看你怎么做吧，对不对？如果是煎蛋，可能就是说你拉肚子的时候，你吃煎蛋可能不是不好消化，但是水蒸蛋、水炖蛋、水蒸蛋就是水蛋嘛，呃，就蒸水蛋很好消化的。为什么他说拉肚子不能吃呢？我就觉得这个不能偏听偏信，所以我觉得今天早上应该试一下蒸水蛋。然后我早上起来呢，因为昨天晚上吃了那个活碳，吃了那个黄连素，所以我有一点恢复，但是还是身上还是有点没劲儿啊，觉得肌肉疼是好多了，但是还觉得没什么劲儿。但是我就想尝试一下蒸水蛋，然后我就蒸了3个水蛋，放了一点香菇粉，因为我用香菇粉代替味精，我不用味精啊，家里绝对没有味精，因为味精会提高你的胰岛素的这个分泌，它会让你的血糖迅速升高。然后我没有糖尿病，但是我知道胰岛素和血糖是对整体健康非常有影响、非常至关重要的一个环节啊，因为我学过健康教练的课程，我知道胰岛素的这个分泌和这个血糖的水平。是影响你的精力，影响你的这个代谢、草酸的代谢、尿酸的代谢，影响你各个方面的健康。所以说，血糖水平、胰岛素分泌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就算你没有糖尿病，这东西对你非常重要。所以说，吃味精以后，你的这个血糖会飙升的啊。这个胰岛素会就是分泌很多胰岛素，身体会分泌很多胰岛素，血糖会飙升。然后你就会影响你的代谢，比如说对尿酸的代谢。你吃肉你会有尿酸嘛？但是你代谢的好就没问题，你尿酸代谢的不好就会有问题哦。所以问题不在于吃肉，而是在于你的代谢水平。像爱斯基摩人，他们一年到头都是吃肉，但是他们没有结石，没有糖尿病啊。现代人他们开始吃糖了，他们才开始有这些问题，因为他们代谢的好啊。你吃很多有很多尿酸，它代谢掉了，代谢掉了就没问题啊，因为他们不吃那么多糖啊，所以他们胰岛素这些都不会影响他们代谢啊。所以就是你的身体一次性工作只能集中于这个代谢，就是你的那个消化系统啊，它只能集中于一种类型的，就集中于啊。如果你是以肉为主的，就少吃糖了；如果是以糖为主的，少吃肉。因为你的身体不能够同时就是代谢和消化很多很多复杂的东西。然后呢，我就不讲太复杂了。啊，我讲哪儿了？啊，就讲那个蒸水蛋啊。然后我就觉得这个米粥，就高粱米小白米粥我也试过，白米粥我真的身体吃了特别不舒服，所以我就吃高粱米和山药。高粱米和山药的确是有一点作用，但是不理想，我的精力没有提高。因为我经常看那个 Carnivore 的频道，就是肉食类的这个就是主持人做的那个频道啊。我经常听他们一个劲儿的说鸡蛋有多好啊，
肉有多好啊，什么什么。然后我就看那些个防止脱发的频道，也是讲的防止脱发的这个 biotin，还有 iodine 这些东西都是在肉蛋奶里面，特别是这个 biotin 维生素 B7 biotin，它是帮助你的头发生长，帮助你皮肤好，帮助你指甲不碎裂。这个东西什么里面最多？牛肝啊，鸡蛋啊，就肉蛋奶里面最多。所以说我就不信说拉肚子不能吃鸡蛋，要看你怎么吃。所以我早上就蒸了3颗，蒸了3颗水蛋，蒸水蛋蒸了3颗，在高压锅里是蒸10分钟，把它打100下。我的秘诀就是打100下，把浮沫给去掉，然后我会加点盐，加点虾骨粉。蒸完以后，我打了4颗，因为我小孩子看到我吃水蛋，他要吃嘛，所以我就打了4颗。然后我们2个就一起吃了，他吃了大概1颗半，我吃了2颗半，反正就是把一大碗的水蛋都吃完了，非常好吃。吃完以后，我的劲儿力气就来了，就是跟吃那个高粱米山药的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昨天昨天昨天我吃高粱米山药完了以后，我的确还行嘛，凑合就是那种感觉，就至少不会继续拉了，因为那个山药它有收敛的作用，莲子也有收敛的作用。如果你拉肚子，就吃莲子山药，这个是收敛的啊。然后呢，我今天早上昨天晚上吃了这个 charcoal，就是这个那个活炭啊，然后黄连素有一点恢复，但是还是没力气。吃完3颗蒸水蛋，哇，整个人精神就来了，什么疼都没有了。然后我就开始做操了，哇，我今天做操的感觉跟昨天完全不一样，昨天就像个死人一样的，就感觉我的胳膊都抬不起来，整个人就是蔫儿的，整个人是蔫儿的，你知道吗？今天做操就感觉力气就来了，劲儿都来了，所以我就非常惊叹，就说那些吃肉的人 carnivore keto 生酮啊，吃肉的，他们那个还有那个 Dr. Berg 医生也说，你一天要吃4个蛋。我不会强迫自己一天吃4个蛋，但是我对鸡蛋那个抗拒感已经没有了。我今天买了3盒鸡蛋，是草养的啊，草养的鸡蛋啊，pasture raised 不是 cage free，不是free range，是 pasture raised 鸡蛋啊。你怎么去看这个鸡蛋到底好不好呢？我在那个 Sprouts 买的 pasture raised 特别便宜啊。我买的这个是我经常用的这个 pasture-raised egg，我买的是这个 Vital Farms 买的最多，这个买的最多，pasture-raised 我买的最多。我今天买的是 Sprouts 的，特别便宜的，Sprouts 的特别便宜，pasture-raised 这个 Vital Farms 的要7块多，8块多一盒。这个 Sprouts 的我今天买3块多一盒，平时大概4块多，反正它很便宜。这个 pasture 这不是 organic 的，如果你买 Vital Farms 不是 organic 的，不是有机的，它大概六块多一盒吧。它这个 Sprouts pasture egg 只要3块多啊！我今天买是打折过以后的，还不打折好像也是3块多。但是我还没做试验啊，我特别喜欢做试验。我还没做试验，我怎么做试验呢？我告诉你怎么做试验，就你把鸡蛋打开以后，如果那个蛋黄是淡黄色的，那个就是最差的鸡蛋啊，里面没有什么营养，就营养不够啊。就是如果你打开那个鸡蛋，就是 pasture-raised，就是草养的鸡蛋啊，一般那个蛋黄是橘黄色的，有点偏深橘黄色，有点偏橘红，就是它的蛋黄颜色很深，不是淡黄色，是深黄色的。给你看一下啊。你看，你看，这个就是差别。Pasture-raised egg 就是草养的鸡蛋，它是橘黄色、橘红色的。一般的鸡蛋是淡黄色的，你看没有？这个营养就差别非常非常大啊！你看这个有机的走地鸡，有机的走地鸡，所谓的走地鸡就是说
它这个大工厂里面啊，非常大的鸡工厂里面，它开了一个小洞，开了一个小洞，然后那个鸡呢，你可以出去走走，但大多数鸡还是在那个笼子里。它开了个小洞，开了个小窗户，你可以出去走，就这意思。Pasture 不一样，Pasture 就是它那个鸡就一直放养在草场上，它就一直吃草和虫子，吃草和虫子，所以它非常健康。它生下来的蛋，那个鸡蛋蛋黄是这个橘黄色的啊，所以我吃的都是 Pasture egg，我不吃这个普通的鸡，别说是非有机的，就算是有机的 cage free 我也不吃。你要去那个外面那个饭店里吃炒鸡蛋，他肯定给你的是那个普通的鸡蛋，那个都是有毒的，那个有荷尔蒙，有那个什么那个打那个药激素，还要打那个抗生素。哇，你看，一个是橘黄色，看到没有？Orange color，一个是普通的黄色，看到没有？没营养，这里面有大量的 biotin，还有 iodine，还有各种维生素啊，这个鸡蛋简直太好了。所以呢，这个主流的营养学它会丑化鸡蛋，或者说胆固醇高，不要吃太多，一天只能吃一个。我多少年都相信这种谎言，然后最近几年我才开始发现那都是谎言，好东西他们都不让你吃，好东西他们都要吓唬你不让你吃，说会得癌症、胆固醇太高、心脏病，不是的，都是植物油和那些个糖啊，还有那些个有毒的东西。你看这个鸡蛋很不一样，一个是橘黄色的，看见没有？一个是黄色的，看见没有？这个才是好鸡蛋。你看，所以你要买的是 pasture 橘黄色的鸡蛋啊，是这个鸡蛋。我吃了这个以后，就2个鸡蛋吧，小孩吃了2个，1个半，我吃了2个半。然后呢，我就整个人都精神了，感觉太不一样，感觉太不一样了。我前几天我昨天前天都是拉肚子，拉到就是整个人虚脱了，一下子就恢复了。而且肚子完全不叫了，你知道吗？我吃完那个山药以后，我肚子还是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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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是我吃这个完全能消化，肚子完全没有咕噜咕噜。然后我早上都没有吃活炭的哈，我今天都没吃药呢，我还没有吃那个黄连素，也没有吃活炭，我就是吃了是蒸水蛋，哇，整个人精神都恢复了。所以如果你拉到虚脱的时候，你可以吃蒸水蛋，但是你不是这种蛋哦。这种蛋，这种普通的蛋，它是有抗生素、有荷尔蒙的，有那个激素和抗生素的，非常害人的这种蛋啊，这种蛋非常害人的啊。我吃这个草养的鸡蛋，我就不会过敏啊，不会觉得难受啊。你看这个蛋多大的差别哦，颜色这么差别哦，居然现在大家都还在吃这种普通的蛋，哎，真是差别太大太大了，差别太大太大了。我前几天还吃了一个这个 blue egg 蓝色的鸡蛋，那个蛋黄特别颜色特别深。这个 blue egg 也是 Vital Farm 的，10块钱一盒。我尝试了一盒吧，大概是减价，我尝试了一盒 blue egg，它那个蛋黄也特别特别深，颜色特别深。好了，我不走题了，我今天跟大家顺便分享一下鸡蛋啊、就跟大家说这个我写日记有多有效啊！你首先你要做调查，做完调查以后你要实践，实践以后你才能分辨人家说的是真伪，对吧？所以我试了一下，的确喝了牛奶，的确一般般，感觉也不难受。反正我昨天早上喝了一杯羊奶吧，加一点姜，没有腹泻，没有腹泻。然后我吃了这个芋头以后才腹泻的啊。肉呢，的确吃了肉以后我又腹泻了啊，所以说我今天晚上可能会试一下羊肉汤。昨天我吃的炒羊肉啊，今天炒牛肉吃了以后，哇，赶快就拉了。可能是那个，因为那个我在里面有代糖，因为据说腹泻的时候不能吃糖和代糖啊。鸡蛋我就得删掉了啊，鸡蛋是可以的啊，我没有加油，加了一点麻油吧，也没问题。
所以你看啊，如果我按照那个 carnivore 吃肉的生酮的他们的概念，完全身体的反应是不一样的。酸奶呢？酸奶我昨天试了一下椰子酸奶，还行，但是我感觉椰子酸奶很凉啊，很凉，椰子酸奶很凉，普通的酸奶是温性的啊，椰子酸奶很凉，我不喜欢椰子酸奶，效果一般啊，效果一般，也不是很差，但是一般啦。但是今天我要试一下，那个羊奶酸奶和 A2 酸奶，A2 酸奶或者羊奶酸奶，因为这个 Doctor 刚就说你要吃酸奶要吃 A2 的啊，我是 A2 grass fed，就草养 A2 酸奶，因为不是 A2 都是 A1，A1 的奶呢都是不行的，人体是接受不了，所以很多人说奶不行是因为 A1 的缘故，牛的品种不一样啊。所以你吃酸奶不要空腹吃，保证吃过东西过一会儿才吃哈。所以我觉得这个效果一般啊，这个我会写一下。好，我会写一下，效果一般。高粱面效果一般啊，可以吃啊，但是效果一般。我现在都用高粱面代替小麦面了啊，效果一般。山药还行，收敛的作用还行。你吃山药，你马上就收敛，的确是山药收敛的作用还行啊。桃子还行吧，黄连素那肯定是效果最强了，效果很好啊，效果很好，记下来。这个代糖可能啊是可能，只是可能啊。然后呢，我今天吃了蒸水蛋，真是感觉印象太深了。蒸水蛋是效果最好，一大早吃效果很好啊。对，蒸水蛋效果很好，加了香菇粉啊，你可以不加的啊，不一定要加，你可以不加，你还可以加什么呢？我拉肚子期间我不想加很多东西，如果不拉肚子，你可以加虾皮，可以加紫菜，对不对？把它拌好了以后打100下，这是我的秘诀。加了水后打100下，因为如果你没有打够的话，你蒸不成型。你要打100下啊！我是1 2 3 4 5 6 7 8 9 10，2 2 3 4 5 6 7 8 9 10，3 2 3 4 5 6 7 8 9 10，打个12 3 4 5 6 7 8 9 10就可以了，对不对？然后呢，我拉肚子期间我就不吃虾，因为虾是凉的。拉肚子的时候我不吃虾皮和紫菜，我没有加，所以我加了香菇粉和盐。我加的香菇粉是纯天然香菇粉，不是那种味精式的香菇粉，我不吃味精的啊。然后呢，非常好，效果非常好，这就是我怎么写日记的。我在 Google Sheet 里面，这是免费的 Google Sheet，开一个表，就是一个腹泻，一个感冒咳嗽，对不对？感冒咳嗽我也会写，什么东西对感冒咳嗽好，对不对？性味、性温、性平、性寒、性热，对不对？我都会写下来的啊。然后呢，做法，这个都是我写的，就是你可以不用写这么多啊，但是呢，你可以写的简单一点，像我这个腹泻写的简单一点啊。这是我记下来的，我还会改的，我平时还会改的，有什么需要更新的我会改啊。这个桃子，在你咳嗽的时候，小孩子咳嗽的时候可以吃桃子的啊，特别是寒性的咳嗽啊，咳嗽的时候山药这些都很好。然后呢，熟的藕粉不是生的啊，生的藕粉不行，生的藕粉是凉性的。雪梨是化痰的，小核桃、桂花这些都是食疗，非常温和。我非常喜欢食疗，因为食疗非常温和，你感觉不到，然后做的很好吃，然后呢吃着好东西，吃着好吃的零食，吃着好吃的这些个桂花糕，他的咳嗽就好了。你说不像我给他吃药，我要拿一个针筒一样的东西给他灌下去，然后他哭的稀里哗啦的，我都不用逼他吃药，都是给他吃最好吃的东西，然后他吃着吃着他就好了，所以他特别喜欢妈妈，你知道吗？他知道妈妈给他吃了什么好东西，他的病就好了。好了，就是跟大家分享这个啊。如果你想要我分享这个表格，我也可以跟你分享，然后你自己去改。如果有什么地方需要改，你可以改一下啊，然后也可以保存，然后你可以添加这个表格啊。如果你要另外加一个，比如说
我要加一个便秘啊，然后你就 copy 点击右键 copy to existing spreadsheet，然后你找这个同样的这张表是同样的这个表，选中，然后 select，然后你这里就会有个 copy，然后你再把它名字改掉就可以了。比如说你把它名字改掉，改成便秘啊，或者你要控制血糖，也可以把它改成控制血糖，然后你再把这个食材改掉。便秘啊，便秘的话就是芋头挺管用的，还有红薯、芋头、红薯、奶油这些都挺管用。比如说便秘，我就是吃芋头。哎呀，你要选择安全的芋头啊，因为如果你就像我选择了那个芋头质量不好的，从南美过来的芋头，肯定打药了，吃上去不香的。你怎么样去辨明一个水果或者是一个根茎类的食材，怎么样辨明它这个水果是好东西呢？没有药呢？你要看它吃起来的味道。如果比如说那个桃子经常会打药啊，打过药以后，它就吃起来就是像塑料一样的，很难吃，没有那个柔软的水分的感觉，也没有桃子的香味，它就不是自然成熟的。它在生的时候就摘下来了，然后摘下来以后打药，然后到你嘴里就感觉根本不像桃子，那个就是打药的。如果吃起来是水水润润的，哇，像桃子充满了那个香味，水蜜桃的香味，那个就是真的真水蜜桃。像我昨天吃的那个就是假芋头，没有芋头的味道，然后吃了会拉肚子。所以你要学会分辨，你学会分辨了以后，你就买真的东西，真食材啊。香蕉也可以，但是我很少吃香蕉，但是我会在这里写了，就是你便秘的话，呃，红薯啊，通便的嘛，通便的东西，还有奶油啊，奶油也是通便。奶油，如果你对奶过敏的话，你可以吃那个奶酵素啊，无毒奶油，必须是无毒的。我买的是意大利和法国的奶油，或者是发酵过的奶油，或者是羊奶的奶油，这个是最健康的啊。嗯，黄油也是一样的，黄油黄油是一样的，黄油跟奶油是一样的啊。奶油跟黄油不一定的差别就是黄油它的含油量比较高，变成固体了。奶油就是含油量稍微低一点，还没有变成固体啊，这是一样的啊，一样的啊，所以这个也是对肠道很好的。最最关键是你观察你身体的反应，然后做一些日记，这样的话你就可以把你的经验变成财富了啊，就可以省掉很多医药费。然后预防也是很关键的。我现在呢，预防感冒呢，就是早上喝姜粉啊，我不是每天都喝，我小孩每天都喝，因为我经常吃牛羊肉嘛，所以我的身体很快就会热起来。但是我们家常备的就是姜粉，我会给它加在橙汁里面，然后加在羊奶里面给它喝，预防感冒。还有呢，就是蜂胶喷雾啊，这个是 我用的是 Beekeepers Bee Propolis Spray 蜂胶喷雾。如果你没有喷雾是最好的，如果你找不到蜂胶喷雾，你就吃那个胶囊啊，但是效果没有喷雾那么好吧？我觉得有的胶囊也不错的，我给孩子吃的是这个，我是每个月都订的，每天早上喷4剂，4下嘴里头啊，小孩子，大人也有的啊，这个是亚马逊上有卖的啊，亚马逊上有卖的这个蜂胶喷雾，大人版的、小孩版的都有。如果没有喷雾的，你就吃胶囊，喷雾的效果很好。但是小孩子不要给他喷太多，一天一次四下就可以了。
如果我试过给他喷，早晚给他喷2到3次，他就出鼻血，因为太热了。太热了，出鼻血，我老公看到他出鼻血，吓死了。我说你不用害怕，就是蜂胶喷雾喷多了啊，不喷就好了，明天就好了，不用吓死去医院啊。有的时候，有的时候我们就是因为恐惧，动不动去看医生。他一发烧我就恐惧，我就去看医生嘛。现在我就不恐惧了，因为老练了，慢慢的有经验了。一方面知道发烧要超过几天，要超过多少度才会去看医生，不会一发烧就看医生。我现在经常在网上看那个油管的视频，看那些医生怎么讲，说这个什么情况才需要看医生，不是一发烧就需要看医生。最好的办法就是防止他发烧，增强他的抵抗力。所以我每天就是给他喷蜂胶喷雾，早上喝一点那个姜，喝一点姜，他的身体就很热。然后呢，因为他的皮肤也是敏感皮肤，所以我也不能给他吃太热。呃，如果感觉他好像感觉皮肤有点痒或者有点不舒服、干燥了，那我就给他停一停他的生姜，就不要吃太多姜了，给他稍微降一下温啊，给他吃一点蓝莓啊什么的，稍微降一下温啊。所以我就会去调整那个他的这个整体的这个身体的温度，他的身体状态。写日记是一个非常好的办法啊，所以今天就跟大家分享这些，然后我会把这些个链接放在我的视频下面，有问题可以在我的频道下面提问啊，希望这些对大家有帮助。圣经说寻找的就寻见，叩门的就给他开门。如果你是一个积极主动的人，你相信你能够战胜这些困难，或者说你能战胜这些难处，你就能够战胜。所以愿这些信息对大家有帮助啊。好，好，愿主祝福大家，再见。